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柯 P。新的一年是猪年，希望大家都能 do the right thing, do things right。在这一年都不会遇到怪怪的事，一切平平安安、顺顺利利，诸事大吉，好运连连，恭喜发财，新年快乐！